增生性瘢痕一直痒痒的怎么办？你越是抓挠，越是挤压，这个皮肤的疤痕呢就越容易增生。你手上的这个疤痕，如果说变得越来越长，而且呢超过了皮肤的表面，每次出汗的时候或者天气变化的时候，还有那种痒痒的、疼疼的这种感觉，这个时候呀已经变成增生的瘢痕，千万不要再去抓挠或者挤压它了，有可能促进瘢痕的增生。教你2个方法来处理，如果痒得特别厉害的话，你可以用冰敷或者是轻轻拍打的方式来缓解。那第2个呢，如果痒得特别严重，而且经常出现瘙痒的话，还是要及时的去就医。